婆，我来了，我来接你回家了，感谢你这。对啊，哎，好幸福，像我们一样，一辈子的事情。今天妈咪结婚了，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活里，你是我最重要的一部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是正式的一家人。嗯，我会这一辈子都会的去疼你，啊，保护你。你只需要乖乖的，乖乖的读书，做一个乖乖的小孩子，做一个好人。你愿意接受我做你爸爸吗？爸妈，就谢谢你们愿意相信我，也把你们的宝贝女儿嫁给我，我会尽力的去保护她、疼她、呵护她，就让她一辈子幸福快乐。从小到大，你们为我操心了这么多，现在我长大嫁人了，然后也找到了一个疼我的人、爱我的人，我会幸福的。感谢你这三年来陪伴我、疼我、呵护我。尽管有时候我们有一点小争执，可是我们到最后都可以和好如初，那就证明了大家在彼此心里的重要性。未来，让我们一起努力的经营属于我们自己的小家庭。老婆，我爱你。我最近的我真的欢喜朋友真正白白教，特别我不是真的欢喜近的我的孩子教他娶某，我本来真欢喜，是不是？希望他们天天开心，一生幸福。各位来宾们呢，我再次的代表主人家感谢各位的莅临，出席今天晚上我们俊豪以及 Nancy 的结婚晚宴。有时候老婆讲什么，尽量去顺。我的爸爸妈妈会跟我讲，做夫妻就是前世的孽了，你欠他的，他欠你的，你们互相要忍耐，互相要恩爱。要给孩子一个好榜样，我也希望你们恩恩爱爱、快快乐乐的。
让我们再一次真诚地感谢父母把我们养育成人，感谢领导的关心，感谢亲戚朋友们的祝福，也要感谢我的岳父岳母，请你们相信我会永远深深爱着我的妻子，并通过我们努力的双手一定会创造美满幸福的家庭。